中国最牛卡车。眼前这辆就是中国最牛的物流卡车，从成都到拉萨，一路过草地、爬雪山，没日没夜开3天以上，全程2222公里，人称川藏卡车。你知道吗？送往西藏的物资目前90%还是用卡车来送的。那么今天我就带你第一视角感受进藏物流的绝对主力——载重卡车。真特种兵旅程，青春没有售价，卡车直达拉萨。这卡车也不是白做的，你需要有个好体力帮着搬砖啊。牵引车是中国重器，搭配潍柴动力，国货之光，成对成双。其实这不仅仅是一台车，更是一台电梯，一路上垂直方向累计爬升超过1万米。中午12点，成都青白江冷库出发，经历了爆胎换胎，下午2点还没离开青白江啊。然后，师傅，这咋了？太困了！哎呦我的妈呀！赶紧劝他进服务区睡一觉，不然这么开的话，我们得领先别人20年啊！下午5点汶川，6点理县，7点米亚罗，10点红原机场附近露营，不对，睡车上。这边还有个小洞。天天爬山，天天都能看到日出。第2天经过阿坝，看到了黄河的上游。现在在果洛藏族自治州，当前的海拔有4000。这里是青海，川藏卡车一般不走川藏线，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川藏线弯道太多。到西藏还有点距离，但是海拔就再也没有回到3000。玉树、果洛对很多人来说并不熟悉，正因为如此，这里少了一份喧嚣，多了一些纯粹。风景嘛，真的是迷人，尤其是落日余晖下的黄河。可以说川藏卡车这条路线真的是一条宝藏自驾线路啊！尤其第3天，你会惊叹石佛沟的壮美，你会被澜沧江第1湾震撼，你还会第一次看到天葬台，一条条横跨峡谷的经幡，一座座终年不化的雪山。作为旅行者，那是我的心驰神往；但是作为司机师傅，面无表情，漠然于眼前的雄伟壮观，那种无动于衷，甚至让我有些失望。停车休息时，司机师傅拨通了家人的视频。直到这一刻，我明白了，原来我追寻的远方是西藏，师傅惦记的远方是家人。通常川藏卡车只有一个司机，凌晨修车，彻夜赶路，忍受严寒，承受高反，终究是一个人在小小的驾驶室扛起了一切，为了生计，更为了家人。这不，我还在车上睡了1晚，就第5天了。这里是拉萨，历经80个小时颠沛流离，货物平安送达。后面的伙计已经开始卸货了，一箱箱烤鸭，一盒盒牛肉，预计最快今晚送上餐桌。后面也一路保重啊，师傅。哎，再见。不仅仅西藏，在祖国每一个角落，我们能享受到的每一份欢乐背后，都是无数的默默无闻的劳动者在付出。那么，这是不是一次很独特的旅程呢？如果你也有精彩的西藏旅途故事，评论区分享一下吧。对了，猜猜我是怎么混上卡车的？